不是说你不会弹吉他吗？他是不会，这是跟我紧急训练了70天的成果。你要干嘛呀？有一部电影叫《楚门的世界》。楚门呢，生活在一个虚假的世界里，每天被所有人围观，所有人都知道他的世界是虚假的，除了他自己。直到有一天，有一个女孩出现在了他的世界里，告诉他了真相，让他知道他的世界是虚假的。这10几年来，我给自己造了一个虚假的世界，其实看起来挺不错的，但那不是我想要的。后来，我的世界里也出现了一个女孩，我把我带出来了。刚加上你微信那会儿，我在火车站看你的朋友圈，看了足足1个多小时。你的朋友圈里有很多我过去的生活和圈子，谢谢你。谢谢。其实我没有。你带给我的太多了。你的每一场比赛我都看过，不止1遍。是你帮我克服了障碍，让我重返赛场。是你给我了勇气，让我回到真实。还有那天，你打赢了比赛，跨越了大半个场地，来牵我的手，又是跟我传递胜利的喜悦。
知道吗？你传递给我的不仅仅是喜悦，还有对一个项目的疯狂热爱，和一个赛场之王的骄傲。这些都是我弄丢了很久，但找不回来的东西。谢谢。谢谢。英国，我喜欢你，我爱你。我想娶你，你想嫁给我吗？我吉他弹的真的太难听了，唱歌也不好听。没有，我练了半天，好听，都好听。我说好听就好听。我特别喜欢。做梦了？你怎么知道？看你笑来着。我居然都梦到你在河西的小公寓。那个公寓退租了，下次再去，只有住酒店了。哦，其实你在那边最自由，是不是？昨天看你敬茶的时候，感觉都不是你了。其实，在那边也不是我。当初出国留学，是因为觉得工作无聊，没什么追求，想着再读几年书，能把眼界打开一些。其实我一直想打比赛，只不过过不了自尊心那关，就一直让自己飘着。好了，该起床了。不要，你再抱着我。弟妹，少见啊！
要不你们先聊，我楼下等你。拜拜。自己追回来的呀？你小子开窍挺快啊！我的事少打听。要送他。新车啊？都不认识路了吧？和过去变化还挺大。有导航。那我祝你这次回来，直接一站登顶。接你接。但还是要小心哦，有我哥和江阳在。都是老对手了，怕什么？我回个消息。现在几点？天都黑了。哎，好像是玲玲姐，她也刚到啊。你跟我说的，你跟我说让我给你送东西，你在训练，电话不接，你有理啊？我觉得你们东兴城的人感情都好好呀，像亲兄弟姐妹一样。像我们北城，完全就是俱乐部式的管理，优胜劣汰，学员式，教练也是。我也想说，今天你能不能道个歉啊？你说，结婚以后是不是吵架会很多呀？我有一个嫂子，她坐月子的时候呢，正好赶上我放寒假，所以那会儿我就老在他们家待着。那个时候我每天看他们从谁换尿布，奶粉吃什么，一直吵到嫂子以后是不是要出去工作。我这个嫂子经济独立，人也独立，所以在月子里就把离婚协议书写好了，抱着孩子就走了。我们家也是，小时候听我姐说，我妈妈跟她前夫老是吵架，所以我就觉得结婚特别可怕。每个人都不一样。可是你说，为什么一定要结婚呢？如果一直不结婚，感情好的话就在一起，感情不好，结婚也没有意义，是不是？你想过这个问题吗？想过。我的话，只要是你就好。而且不是说过了吗？按照你的节奏来，我来迁就你。去哪儿啊？你电话里也不讲啊。哎，大家都在，都没走。大家商量了一下，这次比赛太辛苦了，一块儿出去玩一趟。去哪里啊？从小到大，好像我们还是第一次人这么接触过。小时候我们几个除了你家里不错，家里没一个有钱。春游这种事儿想都不要想。这大了嘛，难聚齐了。当初提过一次吧，我们那个当初是谁说的来着？说凑不齐人出来玩也没意思。但是家属呢，
嘴下机长。我以为在过去的记忆里，少有什么值得被标记。拍什么呢？彩虹。哪有彩虹？真是。真的，你看了没有？你到底是怎么找到这么个地方的？用心找。什么呀？你刷的太虚了。真的。稍微用点心，花一点时间，想着你会喜欢的地方，一下就能找到了。好吧。来，给我拍。来，等一下，我说西瓜甜不甜，然后你们说甜。老套。来。直到我在学前时分拥抱你，与爱无关的一切不是我生命的成分。我和你的距离从此变得亲密，我开始吻你。Love you so， Love you so。谢谢你送我的赛后礼物。不用谢，无公无私，都是应该的。这怎么还分公司啊？女队在男队压力最大的时候，拿了至关重要的一块金牌，替大伙解了压，应该的。好吧，那这个感谢我先替大家收下了。还有呢？还有什么？不是还有于思吗？庆祝我们第一次一同代表国家出战。哦，这个也确实是值得庆祝。还有呢？还有呢。请慢用。好，谢谢。哇，这好甜啊！太甜了吗？我没想到这么甜。那点杯新的吧。算了嘛，这么大一杯喝不完浪费。没关系，我喝。点吧。好啊，原来你小时候不让别人碰你东西，都是假装的，分人。现在在女朋友这儿喝一杯水都行了。你不是经常吃我吃不惯的东西吗？有问题吗？有烟花。一会儿集合啊，别忘了。好漂亮，居然有烟花！好漂亮啊！居然还有烟花！是不是酒店那种感觉？好美啊！
么了？你不对劲儿，你非常不对劲儿。应该是因为天气太热了。别看了。今天怎么回事？我在飞机上的时候就想亲你了。你还记得你生日的时候，我去你球房找你吗？记得。我是不是打扰你们训练？没有，我们杨哥，杨哥，哎，杨哥，嫂子来了。杨哥，嫂子特地来给你过生日，不抱一下说不过去吧？对，抱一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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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今天的训练计划都完成了是吗？差不多都散了啊，都散了，都散了，别打扰他们两个，继续。多久没刮了？这周忙，忙也要顾及形象呀。你不在的话，要形象干嘛？开心吗？你说呢？下楼的时候，都差点撞到别人，累不累？那带你回去补觉。哦。不乐意啊？乐意倒是乐意，可是我刚落地，什么都没做就回去补觉，太可惜了。先去过生日呀，这是我们一起过的第2个生日。